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一个锂电池的真空吸尘器，看一下它的额定电压显示的是22伏，故障描述说充放电时间短。看一下它的结构，上侧这里应该是一个进气孔，打开之后里面有一个安全开关，下侧的应该是一个集尘室。点击开始按钮之后，它的指示灯点亮，能够正常的吸气，高档的开关也是正常的。接下来找来充电器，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是否正常。接上充电器之后，发现有正常的充电电流。这里圈一个重点，看一下这种吸尘器它锂电池的一个检测和更换的过程。电池堵在下侧的位置有2颗六角形的螺丝进行固定，螺丝拆除之后，在后侧这里有一个端盖，它是一个卡扣性质，将它打开之后，底部有2颗螺丝也需要拆除掉。将这2颗固定螺丝拆除之后，底部的这个锂电池外壳它也是卡扣进行固定的，只需要用撬杠稍微一撬，里面的卡扣就能够轻松的将它拆解。拆解开底部外壳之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里面电池堵的情况。它使用的是6块电芯串联组成的一个电池堵，充满电的电压是25.2伏。这里都是一个拔插的形式，可以将它电机的电源线以及数据线直接拆解开。将锂电源拆下来之后，我们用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。可以看到电芯的内堵值基本上都在28到30毫欧左右，电压4.1伏。这样的电芯内堵值都增大了1倍左右，容量可能只有新电芯的1/3，属于到了循环寿命，所以说需要给它更换一下。更换的时候，首先需要用剪钳将保护板与电池堵的连接镊片依次给剪除掉，然后将它董正负极的这2个镊片也给它拆除。拆除掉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整个电池堵与电池支架就能够直接进行分离，这样子就可以通过原来旧电池堵的方向直接点焊新的电池堵。新的电池堵使用的是3节的锂电芯，容量2000毫安时，放电倍率10C。在它们的正极贴上轻科纸之后，然后在电芯的侧面加上一层双面胶，增加它们的绝缘性。接下来需要将新的电芯按照旧电池堵电极的方向依次将它摆放完毕，粘贴好，然后找来连接镊片，按照电芯电极的长度将它剪切完毕。紧接着需要将几个中间电压检测镊片与主镊片点焊连接到一起。制作好连接镊片之后，就可以将新电芯与电池支架放置到一起，然后找到这个电池堵的总负极，从总负极开始依次向后进行一个串联连接。熟练的话也可以焊接完一边之后直接焊接另一面。可以看到我焊接完总负极之后，又焊接了2个中间电压检测镊片，然后焊接了总正极，翻转之后又将这一侧的3个中间电压检测镊片焊接完成。将电池堵串联完成之后，我们需要找来充放电保护板，将保护板中原来焊盘中的旧的焊锡以及连接镊片给它清除掉。处理完充放电保护板之后，需要将电池堵上的中间电压检测镊片向内弯折一下，然后找准总正负极的方向，将保护板与中间电压检测镊片放置到一起。装上保护板之后，需要将这些中间电压检测镊片用撬杠稍微向内压一下，防止出现断裂的现象。接着就可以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焊接到保护板上。焊接完成之后，将多余的镊片给剪除掉，然后焊接这个总正极和总负极的连接镊片，这里直接可以焊接到原来保护板的镊片上。总正负极的连接镊片焊接完成之后，这里有一个小窍门，就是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做一下加固，防止震动出现虚焊。都接好之后，就可以插上充电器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是正常的。接着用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电芯的情况。经过测试，6块电芯的内堵值都在16毫欧，电压在 3.67 到68伏左右，很均衡，可以直接使用。电池堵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在它的侧面贴上一层防震棉，然后接上它的电机驱动的2根线以及信号的排插。接好线之后，就可以长按它的开机按钮测试一下，可以看到指示灯能够点亮，并且吸力很大。到这里，这个真空吸尘器续航短的故障就解决了。
它的故障原因就是电池堵到了寿命引起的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